边看王者边听小说，苏哲王者荣耀，夜黑宇宙。第572章，没那么简单。在全场观众的瞩目之中 ，Prime 战队的队长长歌毫不犹豫地做出了自己的选择。橘右京，恢复流战士中的代表人物。这更加确定了两名解说与神殿战队之前对 Prime 战队的推断，他们要打的正是通过恢复能力持续作战的不死鸟体系。子豪斩钉截铁地说道，看起来 Prime 战队在上次被 Quake 战队击败之后充分吸收了经验，并且直接将 Quake 战队的套路原封不动地学了过来。Quake 战队的5人套路原本是杨玉环、苏烈、太乙真人、刘邦和赵云，但神殿战队识破了 Prime 战队的想法，直接抢下了杨玉环和刘邦。Prime 战队这边没有办法临时变招，这才搬出扁鹊打了一个不死鸟体系。芊芊也点头道，是。看得出来两边都有点临时变招的意思，但 Prime 战队直接搬出自己对手的套路来对付神殿，这是一个好的选择吗？要知道每一个套路的成型私底下都是要经过勤学苦练的。Quake 战队敢在 KPL 的赛场上使出这个套路，肯定不是没有原因。但 Prime 战队刚刚接触这个套路才几天，他们就敢把这个套路搬出来了吗？与此同时，不远处的观众席上 ，Quake 战队也来观战。毕竟是 B 组公认的天王山之战，又涉及到 B 组头名的更新换代 ，Quake 战队自然没有错过这场盛事，全部过来围观。看到 Prime 战队打出了这套阵容 ，Quake 的中路博士一脸鄙夷，哼。抄袭狗，居然把我们的阵容照搬出来，真够不要脸的。旁边阿牛也点头道，如果 Prime 战队真的准备用咱们的套路打神殿，那他们的确够不要脸的。不过目前来看，他们只是苏烈和太乙真人和咱们选的一样啊。博士冷笑道，还不是因为神殿他们及时抢掉了杨玉环和刘邦。没想到 Prime 战队这么没出息，居然做这种抄袭狗。阿牛却没有再多说，因为他隐约意识到 Prime 战队的打法没有这么简单。赛场上，双方已经进入王者峡谷。解说子豪朗声说道，比赛开始。双方离开高地，从阵容上来看，双方都偏向于发育型阵容，尤其是 Prime 战队选择了与 Quake 战队类似的阵容，那么他们会不会把阵容拖到后期呢？没等子豪说完，看台上杜鹃便不屑笑道，真以为我们是在抄袭 Quake 那只缩头乌龟战队的战术吗？下一秒 Prime 战队的5个人居然集体向着河道移动，在中路兵线上兵分2路，其中苏哲的橘右京、旺财的太乙真人、Acon 的雅典娜3人联动，目标显然是神殿战队的红 buff。 不对，解说芊芊看出端倪，摇头说道 ，Prime 战队虽然在阵容上与 Quake 战队的确有雷同之处，但他们的打法与 Quake 战队完全不同。他们上路打野和辅助3个人联动，目标好像是神殿战队的红 buff。说到这里，全场也都恍然，上来就反红，而且反的是堂堂神殿战队的红 buff， 这根本不是 Quake 战队的龟缩打法，这打法也太激进了。哪怕是天宫战队，在面对神殿战队这种操作细腻、意识强悍的战队时，恐怕也没有这么激进吧。但 Prime 战队就是敢这么做，就是敢于挑战强者。旺财的太乙真人一马当先，苏哲的橘右京拔剑在后方紧跟，同时 Acon 的雅典娜也随时准备突进，2技能捏在手中。进入野区，目前还没有危险，但凭借着出色的意识， Prime 战队判定草丛中必定有人，于是旺财的太乙真人直接开启一技能往神殿战队的草丛之中探去。果然，视野开启，草丛中的是寒山大神的花木兰和边路的哪吒2个人。两人原本准备速拿红 buff 到4，不料却被 Prime 战队直接撞上。与此同时， Prime 战队的中路也打得非常的激进， Tiger 的扁鹊直接走位向前压迫杨玉环，让杨玉环完全无法从防御塔中脱身，
要知道，扁鹊几乎是王者峡谷中前期最强势的法师，而杨玉环却是典型的后期发力。一技能风油精扔下去，杨玉环很快被扁鹊叠毒2层，他只能徘徊在防御塔下，等着叠毒时间过去，磕一个补给包才行。好激进啊 ！Prime 战队打得好激进。看来我们都领会错误了 Prime 战队的意图，他们根本不是想要复刻 Quake 战队的打法，而是有自己的一套思路。现在我们看得出来，他们选人中无论是5条命组合太乙真人和苏烈，或者是中单扁鹊、打野雅典娜，又或者是边路橘右京，他们都有一个特点，那就是全部都是前期英雄。Prime 战队这套阵容的目的在于打前期，他们准备在前期压制神殿战队。芊芊说道。子豪现在也明白了自己长久以来一直误会了 Prime 战队，连忙点头说道，真的是这样，看起来是我们误会了 Prime 战队。Prime 战队虽然在阵容上的选择与 Quake 战队相类似，但风格实在是天差地别。Prime 战队的打法很勇敢，不像是 Quake 战队一味的龟缩防守。听到这里，看台上的 Quake 战队脸色都绿了。什么叫 Prime 战队的打法很勇敢，不像 Quake 战队一样龟缩防守？保守型打法怎么就变成龟缩了？而此时，战场上的节奏越来越快。Prime 战队中路 Tiger 在逼退了杨玉环之后，立即前往野区支援。与此同时，神殿战队的辅助孙膑也快速向野区追去。野区里，一个红 buff 酿成了血案。苏哲的橘右京在看到视野之后，抬手就是一招拔刀斩，直接刮到了哪吒和花木兰。太乙真人的一技能只有在自动释放的时候才能刷新冷却时间，因此手控必须要橘右京给出才行。而此时寒山的花木兰立即准备启用一技能位移撤离，但马上就被一道剑光留住。居合，苏哲的橘右京出手毫不拖泥带水，好快的速度。寒山眼睛一眯，随后立即认出了对面的 ID Prime 长歌，曾经与神殿战队擦肩而过的男人，自己的老队友君王推崇备至，甚至扬言将来他终究会与自己与天宫战队的 Skywalker 比肩的男人。既然碰见了，那么就切磋一下吧。寒山微笑着说道，立即准备进入战斗状态。而与此同时，苏哲的心情同样兴奋。对面的 ID 无比耀眼，神殿寒山在 KPL 的赛场上被称为神的男人，也是 KPL 边路选手中2座不可逾越的高山之一。前辈，我是不会手下留情的。苏哲嘴角勾起一抹冷笑，沉声说道，旺财给技能。太乙真人的一技能刚刚到时，趁着橘右京居合的眩晕时间猛地炸了上去。A 抗，苏哲喊道。雅典娜一招2技能突进，强化普攻，直接冲了上去。冲锋，苏哲的橘右京则走位上前，平 A， 平 A， 再平 A。橘右京前期的物理输出很高，尤其是他还有 CD 极短的被动技能拔刀斩，限制住寒山的花木兰，就相当于打赢了一半的一集团。苏哲目光炯炯，前辈，对不起了。这个鱼是觉得它自己很肉吗？眼睛看着小地图带，不要无脑带。那么痛，这守卫是不是脑子有病啊？
恶心啊！我去！我去！biu biu biu。biu。懂什么叫貂蝉吗你？懂什么叫貂蝉吗？强行带飞。nice。一个被迫打5个，全打跑。